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这架 Sony 的 A7S III 用了接近一年之后的感想。当然，这一架不是 A7S III， 这一架是 A7 III， 真正的那一架是在用来拍着这个影片。然后一年过后呢，这架相机还值不值得去买？还是你应该要等到 Sony 出新一代比较便宜的 A7 Mark IV？ 那我们现在就来说一说，一年之后我觉得 A7S III 真正在实际操作时的好处，或是它的一些强项。过后呢，再来说它不好的一些地方。好，首先第一个，我觉得真的很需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它的自动聚焦，就是它的 autofocus。因为这架相机的 autofocus 呢是有人眼聚焦的功能的，也就是相机会自动侦测到人的眼睛去聚焦的，所以基本上你是很少会有失焦的错误的情况发生。而我自己的经验来说，我是没有发生过错误聚焦这个问题的，每一次都很准确的聚焦到人物的眼睛上面，这是我觉得这架相机非常非常强大的其中一个功能。尤其是当你需要拍摄一些人物一直在移动的画面，比如说我拍摄一些运动的影片，运动时的那些人物会其实会一直上下左右移动，所以我觉得这个 Eye Autofocus 是非常的有用处了。而且它在上一代的这一架 A7 Mark III 是其实的那个它的 Autofocus 也是不错，只不过没有这一代的 A7S III 的那么的强大。当然除了运动的影片呢，一些访问类型只要涉及到有人物在你的镜头里面的话呢，其实你这个 Eye Autofocus 就非常的有用处的。接下来呢，因为这架相机我觉得实用性质很好的就是它可以录制我们所说的 4K 的画面，而且不只是这样，它还提供给你很多不同的选择，去让你根据不同的需求来选择不一样的设定，比如说 4K50P、XAVCHS、4:2:2:4:2:0:10:8:8 等等等等。这些呢，我们就不会在这支影片深入的去讨论了。总之呢，就是关于一些颜色和画质上的差别。而且比起前几代的相机，这架 A7S III 的画质其实是很明显的，有很大的进步和提升的。而我本身呢，是用这个 XAVCHS 的格式来录影的。当然，这个格式的好处呢，就是它的影片的容量会比其他格式会相对比较小一些。尤其是在你录制 4K 影片的时候，想象一下，如果你要录制访问的影片，有可能是长达几个小时的话，那影片的容量的储存和你的 SD card 就是一个非常需要去考量的问题了。好，下一个呢，就是它的慢动作拍摄是可以去到每秒100帧画面的，而且每秒100帧是录制 4K 的画质的。它是有几种不同的选择啦，其实上一代的这一架相机其实是 4K25P 而已，所以是比较有限制的。当然 Sony 直接提升 A7S III 里面直接把它加进去了 50P 还有 100P 的 frame rate 了，尤其是 4K 100 frames per second 真的很不一样。尤其是当你要拍摄一些产品的广告的时候，慢动作绝对是你不能错过的一种拍摄手法。而且如果你只是拍摄 1080p 的话呢，那你是可以有每秒240帧画面的慢动作的设定的。但记得要拍摄这个设定的话，你就需要去换去 S&Q 这里的设定去拍摄了。这一架 A7S III 的 screen 呢，其实是可以 touch screen 的。那一样的，我觉得这样大大提升了速度和方便性，不需要像之前那样需要一直重复去按那个按钮来去寻找你的 menu 上的那些设定。只要我看到我想去的那个设定，只要我手控，就可以直接去点选我们要的那个 menu 了。然后最后一个实用性很好的地方呢，就是它是没有录影时间限制的。怎么说呢，就好像之前前几代的相机都是会有30分钟的录影的限制，但是最新的这一架 A7S III 呢，其实就不会有这个录影限制了。当然它是会被你的 SD 卡的储存量限制，但是呢它已经是移除了那个30分钟的录影限制的，所以没有了时长的限制呢，拍摄的时候就不需要去担心超出那个时间而需要重复的去按那个录影的按钮，不然就是访问到一半的时候突然相机就停止录影了。这时候你可以想到那后果是非常的严重的。如果你是在拍摄现场，然后你的相机的时长已经超过了，然后你忘记了这件事情，对不对？好了，说完了它的好处呢，接下来我们一定要提一下那些避免不了的缺点。我觉得这架相机虽然提供很多不一样的格式让你去录影，但是同时呢，你也需要花更多
几倍的时间去了解不一样的格式带给你不同的画质和颜色的。对于一些很想要直接拿起相机就拍摄的朋友来说，我觉得可能那么多格式选择反而是一种困扰。当然这架相机的定位是专业摄影师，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不需要那么多仔细的区分格式的业余摄影师或者爱好者的话呢，那我觉得也许你可以等一等 Sony 传言今年年底会推出的 A7 Mark IV， 或是你直接可以入手一架 A7 Mark III 或者 A7C 就可以了。好，接下来的一样缺点呢，就是因为这架相机主打拍 4K 嘛，所以其中一个带来影响就是你的影片容量会翻倍的增加。没错，是翻倍的增加。尤其是如果你之前习惯用这一架 A7 Mark III 来拍摄的话，那么用这架 A7S3 来拍摄时请注意，你的Hard disk、 你的硬碟、你的 SD card 都会需要准备更多的容量去储存这些影片的，这就直接导致你需要花费更多的钱去购买比较大容量的储存的这些工具了。所以呢，如果我觉得储存量是你之前没有考虑过的，那我觉得买这架相机之前你需要慎重的考虑一下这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因为没有理由你特地花了钱买这架不便宜的相机，但是为了省下那个容量而不去拍 4K， 不拍比较高清的画质，那不是打翻了买这架相机的初衷吗？那我直接建议你买一架 A7 Mark III 或 A7C 会比较适合的。接下来一个我觉得也是这架相机的比较需要注意的，就是因为长时间拍摄 4K 嘛，对不对？所以呢，电池我有发现到其实是有比较快用完的，所以如果是一整天大概8个小时左右的拍摄，我大概是差不多用了5到6粒电池左右。所以呢，如果你想用这架相机来长时间拍摄的话，那我觉得有必要考虑一下电池的问题，要不然的话呢，可能就需要用其他的解决办法了。比如说你可以用一个 V-mount battery， 或者你先插着电源充着电等等等等的。好了，分享了那么多 A7S3 的优缺点后，我们来聊聊这时候的你应不应该买 A7S3， 毕竟它已经是一年过后的产品了，2021年已经是剩下几个时间就结束了，你应不应该等 A7 Mark IV 呢？我的答案很简单，如果你可以等你就等，但是如果你真的不能等了，你现在就需要一张很可靠的相机了，那你现在直接可以买 A7S3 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如果你不是真的有需要去用到相机，或你的工作暂时也不需要升级你的相机的话呢，你目前的相机也能满足你的话呢，那我觉得你继续等 A7 Mark IV 出来后再来比较他们的性价比的话，这样子其实是我觉得是比较实际的。反正你也不急，可能 A7 Mark IV 真的很不错，而且价钱绝对是会比这个 A7S3 便宜很多很多的。但如果你现在工作上有需要，然后非常的需要一架很好的相机呢，那我觉得你可以直接下手去买这个 A7S3 了。原因是这架相机真的是经得起时间考验的相机的，不会说因为 A7 Mark IV 出来后这架相机比起来就会逊色了，相反我觉得它的价值还是会大大的超越了 A7 Mark IV 的。所以我觉得你根本不需要担心说一年后的今天才买这个 A7S3， 那个科技和功能会比今年最新推出的新一代相机还逊色。好了，今天的影片呢比平时长了一点，因为主要是分享个人心得嘛，所以总结来说我还是非常满意这个 A7S3 的整体表现的。好了，不管你用的是什么相机呢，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你的摄影的技巧和知识，所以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我会分享更多关于摄影和剪接的知识的。我们下个影片见。